戴总，呃，如果我今天没法证明我自己是无辜的，就必须要离职，对吗？你可以这么理解。那小康，他说我辱骂他，那请问一下，他有证据吗？他没证据，我也没证据，那为什么这个责任要由我来担？为什么我就必须要离职？我告诉你为什么。 因为你的行为已经对酒店造成了很大的影响。好，那我觉得今天这个听证会可以结束了。东哥，咱可以解释清楚的呀。我今天所有都是拜你所赐。当年因为一点点小事儿，你把我给开了，两年了，我老婆跟别人跑，房子月供还不上。 没了，我在所有人面前我都抬不起头来。你倒是岳辉呀，小刚，你消消气儿。我现在都混成门童了、啊，我让你门童都当不了。对不起，我等着。也欢迎你对我今天的服务进行评价，有两个渠道，要么呢当面找大堂经理，要么打投诉电话。<会> 蔡总，哎，请你和康先生聊一下。如果他坚持要求投诉，本酒店会全力以赴维护自身和员工的利益。OK，<的>现在大家散会吧。曾先生，请留步，我有几句话要讲。 我应该想到这一点的。你跟小康有过节，以你的经验和反应，当他故意把你带到监控盲区的时候，你会录音的。你现在是不是有了一些胜利者的喜悦呀？我坦白的讲，我对你的表现很失望，你已经完全没有一个曾经的房屋总监该有的格局。 你现在只是一个门童，无论是从职务上还是心态上，你都只是一个门童了。因为你明明可以在第一时间把这份录音拿出来，证明你自己是无辜的，证明小康在无理取闹，可你偏偏没有这么做。你一定要等到听证会这样一个公开严肃的场合，你才肯拿出来。不错，这样做确实能够让你的成就感扩大十倍、百倍。 但你有没有想过，你这样做是不惜让酒店的整体利益受损，而且更严重的是，你人为的制造了内部的矛盾和对立，而且这种矛盾和对立公开化了，这一点也是崔总一直以来最担心的问题。这一切无非就是为了满足你自己的虚荣心，仅此而已。我不是为了虚荣心，我根本不在乎这个。曾志东。 你已经不是我认识的那个人了。我相信，照这样下去，你一定会成为一个优秀的门童，但你永远都不会成为一个优秀的房屋总监，永远不会。这就是我要对你说的话。现在你可以走了，继续去做一个优秀的门童吧。我根本就不是为了什么虚荣心，我不在乎这个。 庞总，我之所以没有第一时间把录音拿出来，是因为我相信酒店，相信所有的高管，觉得他们可以弄清楚事实的真相，给我个清白。当然，是我没有想到的是，酒店举办了听证会，而且还这么快。 庞总，刚才在会上，你应该很清楚的看到了，某些高管情愿相信跟我有过节的前员工，也不愿意相信我。这些您都看见了，没关系，这些我都不在乎。但是现在连你。 都不愿意信任我了你想多了，我对你的信任，很久之前就已经不复存在了。 行李吗？好的。里边请。东哥，班儿我给你排好了，白天一天够不够？足够了。行，那这回好机会，咱拿下。这是我们一些高管同事一块儿写的。 关于战略报告的一些想法，你是我们的召集人嘛，所以第一时间就发给你了。这老崔不是让我们都献计献策吗？作为高管，我们不得积极的响应号召。不过我们都觉得这可能真的是一个契机啊，对于那些没有能力又整天唧唧歪歪的人，终于有机会让他们明白什么才是真正的 professional。记住我们的校训：knowledge。 Change destiny。嗯。东哥，加油啊！你这么看来，从并购重组到现在，那么多人做了那么多的工作，都是事倍功半啊。 甚至连一半都不到。啊，我的认知是这样的：并购重组不会立竿见影，效果显现呢，它有滞后性。特别我们还是服务行业，但是现在，并购重组所导致管理上的问题，已经显现出来了。你是不是对新的管理层有什么偏见？啊，哦、庞总并没有，我只是很客观在看待问题。海归。 高管们都觉得自己在国际市场上经验丰富，但是他们对于国内的市场了解多少？毕竟国内这十几年以来，酒店服务行业发展是突飞猛进，就不像我们当时毕业的时候。你能别提我们吗？哦，我不好意思，呃，我挑重点吧。嗯，目前呢，我们过于依赖集团总部。我举个例子。 在宣传、促销手段上，照搬国外的经验，物料直接翻译过来就拿来用，这些问题都需要看到。嗯，这些你在文件里面都已经说的很清楚了。你还有其他的要阐述的吗？没了。咱们今天的谈话，我希望保密。我一定做到。谢谢啊。呃，不客气。 那我，呃，我那个值班去了。那、啊、好。庞总，庞总，我们都是大老板从国外叫回来的，不远万里的回到国内，没必要闹这么僵吧？啊？ 能认真的考虑一下我的意见呢？高层会议刚刚结束，这是庞总提交上来审议的报告。这里面啊，将你的思路和想法，都得以了体现。这对庞总来说，太不容易了。我相信，用不了多久，这份报告就会在我们酒店上下流传开，议论肯定是少不了的。 那些老员工一定会觉得，庞总不是自己人，外来的和尚把经念歪了。而那些高管们呢，已经跟庞总干上了，觉得庞总背叛了他们，被我们同化了。师傅，这是刚刚发生的事情吗？庞总这么做，实在太不容易了。 估计心情也不好，几个刚来的海归对他挺有意见的，都告到集团总部去了。别瞎传这个。啊、哦、以后啊，你跟戴总的关系一定要搞好，毕竟是你顶过上司。多汇报汇报，没坏处。啊，好，我知道了。东哥，什么叫以后啊？你这话什么意思？怎么有点告别的感觉？嗨、哎、呀，我就这么一说。哎，我干活了，你忙去吧。 <行> Welcome. Thank you. <coughs> 需要我帮你叫个车吗？ 不用了，我想自己一个人走一走。呃，我听说集团总部那边，听说的事情没有必要跟我提。你只是一个门童，做好自己的本职工作就行了。这是我的忠告，也是警告。 从并购重组到现在，那么多人做了那么多的工作，都是事倍功半，甚至连一半都不到。那些老员工一定会觉得，庞总不是自己人，外来的和尚把经念完。而那些高管们呢，已经跟庞总干上了，觉得庞总背叛了他们，被我们同化了。这对庞总来说，太不容易。 你好，哎，你好，有行李吗？啊，有，好的。哎，您把包也给我吧，我可没小费给你。您放心，不收小费也为您服务，真的，真的。来，您是要办入住吗？是啊。行，我带您进去。你们酒店还真不错啊，本市最好的酒店。 你们酒店的房型啊，房型有很多种，随您挑选。哦，那像我这样上的年纪的人，有没有打折优惠啊？集团规定，八十岁以上的长者有优惠。<laughs> 那你看我像不像八十？您这五十吧？<laughs> 十几年前五十哟，那真看不出来。<laughs> 你在酒店工作多久了？啊，十几年了。十几年一直干门童？先生您好，先生您一位吗？啊、哎，我一位。 带着客人入住，好嘞，来，咱里边请。好，您请。再见，再见。谢谢你，小伙子，不用客气，这都是我应该做的。祝您入住愉快，这边，先生。 哟，老爷子，这么巧啊！你好，你好，小伙子，游的、呃、不错呀。门童也要锻炼锻炼了。东、啊、哥，喝点饮料。哎，啊，啊，谢谢。啊，有什么事叫我就行了。好嘞，你去忙吧啊。啊 小伙子，你说自己是门童，我看你这像是高管啊。老爷子，我在这酒店干了十几年了，早就看到高管了。有件事办砸了，一棍子打回了门童，得罪领导了吧？嗨，小伙子，来来来来来坐，跟我聊聊。来来来来坐坐坐坐,坐。你你你，那你一咱俩干一杯，咱俩干一杯。咱一有什么好聊的？干一杯，干一杯。 我爱听这些乱七八糟的事儿，<laughs> 你跟我说说怎么回事儿？行啊，反正我今天休息也没什么事儿。我呢，打算干完今天我就不干了，我就打算游个泳,泳，蒸个桑拿，吃个自助餐，把我这十几年来没享受过的福利待遇全部自费享受一遍。我就去提辞职报告了，不干了，不干了，干不下去了，公司管理上有问题。 有什么问题呀、啊？那就说来话长了。你说的具体一点。那这样，我给你列几条，您听听，觉得我说的有没有道理，好不好？<好 S 1> 都得让保洁部门再检查一遍啊！去忙吧。强哥，哎，赶紧送行李去，又要说什么？强哥，听说东哥又要辞职了、啊，一天到晚就知道道听途说，我都不知道你们这小道消息从哪儿来的。哎呀，忙好工作比什么都强，别瞎想了，强哥。 这次东哥可不能再留号了，您看啊，眼下咱们酒店这些老人里，也就东哥能当个带头大哥了，您说是吧？是啊，强哥，东哥要是走了，咱们可就彻底没有主心骨了呀。这话要你俩跟我说，啊，我能不知道吗？再说一遍啊，这事儿没有的事儿，不可能。你们一个个只管忙好工作，比什么都强。特殊时期别给别人抓着小辫子，知道了？嗯。散了，散了，散了，赶紧忙工作去。 问题还挺严重啊，还有更严重的呢。最严重问题在总部，不深入基层。我举一个小小例子，我们打个报告过去，三五天没有任何回复，这叫管理吗？这让酒店怎么经营？我吧，打算是从门童重新干起，重新起航。现在看来完全没必要了，因为酒店照这么管理下去，一点希望都没有。辞职？就凭你这本事？ 到哪儿都能干得好。哎呀，只可惜呀、啊，我不是个开酒店的，要不然准得把你挖过来。<laughs> 行、啊，老爷子，那我就等着您开酒店啊，一定要挖我啊！我就不跟你说了啊，我走了，等着你开酒店，我给你当门童啊。如果真是这样，那咱们一言为定啊！好嘞，再见，啊，老爷子。 再见。尽快落实。啊。嗯，好的，董事长。应该会有在咱们公司。 这么快，辞职报告？老老爷子？啊，什么老爷子？这是咱们董事长。哦，董事长，我给您介绍一下，这位就是我们酒店前任的房屋总监，现在的门童领班，曾志东。我知道，我已经看了他的履历了。 早晨，你跟我聊，你说如果我做酒店生意，你一定去给我做门童，是吧？等着你开酒店，我给你当门童啊是是！是，是我说过的话。没想到你这么快就做酒店生意了，<laughs> 我可是做了一辈子酒店生意了，不是一时半会儿。啊啊、你说的那些话。 有些是瞎说的，那你瞎说的话还作数吗？你放心，我不会继续让你做门童。庞总，陈总，刚才咱们开会，你说了国际品牌本土化运营的事儿，我就在想，你一定是缺少了一个得力的助手，这个人选我已经找到，就是你了。 你不是说要辞职吗？我同意，辞掉门童的工作，给庞总做助理。庞总，你没有意见吧？嗯，按照相关的制度，这个人事任命需要崔总同意。哦，董事长都同意了，我当然没有意见。好好干。